接下来我们要来关心的是，大陆现在9月份确定是零进口美豆了。那么另外一方面是美国的谷仓发生了崩塌的事件，等一下我们会看一段现场的画面。再来就是美国自己内部经济的问题，包括了它的车代商倒闭，民众现在买车变成了一个超级奢侈品。华尔街金剑雷曼兄弟暴雷的前兆吗？今天就美国的经济面，我们也会做一个比较详尽的解读。今天的火线话题3个会请来宾来做解答。第一个，大陆零进口美豆伊利诺的谷仓崩塌哦，美农经济成了贸易战第一个倒下的骨牌吗？第二件事情，美国次级的贷款风暴现在狂烧，包括了私募市场连环爆，从车代商倒闭一直到欧洲股都在暴跌当中。现在在看说当时的雷曼阴影是否在今日重返华尔街呢？最后一件事情包括了美国的国债报表之外，还有通膨狂飙，失业率也在飙升。现在川普可以说是面临在经济上面的3个炸弹，能否稳住美国的金融市场呢？今天都会一次的来做解读。9月份这是首次的中国大陆出口的美国的豆子，我们要来看到是零进口哦，在9月份的时候创下了2018年以来首次的归零纪录哦。但是我们要来看到的是，大陆它跟巴西跟阿根廷却是买了非常多的大豆。我们来看到跟巴西买的这个幅度啊，暴增了30%，跟阿根廷则是暴增了91%。那么等一下我们也要来看到的是，伊利诺在美国啊，它的美豆因为没有人买，就一直放在谷仓里面。但是同时这个谷仓里面出事了，这个谷仓的大豆谷仓水泥墙突然间隆起哦，几秒内就整面崩塌下来了。根据媒体的报道，里面有800公吨的豆山瞬间的倾泻。来看一下现场的最新画面。好，所幸这一起意外并没有造成任何的人员伤亡，而附近的居民已经做了一个比较快速的撤离哦。不过这个节目一开始要请教大使怎么看了大陆首次的零进口美豆，重击美农跟它的经济命脉，美国经济会否出现新一波的崩塌？大使怎么看？当然啦，它这个造成美国经济的出状况，主要在中西部这些州。中西部因为它这个主要是农业州啊。那很多大豆的豆农，他们的耕地面积都不是像我们在台湾这种小农制，它都是大农。我看过，就是说算是比较大的这个种大豆的农民哈，他耕种的面积有2000英亩，2000英亩啊，所以要不然动辄就是上百亩。那因为美国这些中西部土地辽阔，土地不断的兼并啊，所以他对这些农民来讲啊。他要耕种这么大的土地，他光要施肥，光要去把地弄好，要买种子啊，他需要大量的资金，都是数百万美元的资金。那这数百万美元资金，他都要跟银行贷款。那所以如果我卖不出去的话，他会面临破产的问题。那破产以后，这个地方就会非常的萧条。不过美国现在是这样，美国有些有钱的人跟有一些这些大的农产公司在收购土地，所以很多从自耕农会变成佃农。不过这个问题真正比较大的问题是不是经济问题，是政治问题。因为我们就讲4个州好了哈，我今天讲3个州哈，大豆还有主要产区内布拉斯加，还有这个北达科达跟南科达，这些州都是纯红州，是州长是共和党，2个联邦参议员也是共和党，联邦众议也大部分是共和党，所以就是共和党掌握这些州。可是现在这个东西，它这个大豆农夫是它重要的怎么样票源。如果东西卖不出去，他们已经知道了，就是都是你川普的贸易政策搞的。我今天大豆滞销，那正好害我的土地卖掉，我破产。那他们今晚就已经在说，你如果不帮我解决的话，我下一次投票就投给民主党。所以呢，这个对川普来讲，是政治问题。所以如果他没有处理好的话，那很可能明年的期中选举啊，如果在美国参议员翻盘的话，那川普就跛脚了。所以就是说，所以川普。已经写过信，就求习近平了。不过习近平主席好像现在没有回应他。那知道就是说这个问题，如果川普没有处理好的话，他可能明年开始就日子没那么好过了。所以对美国来讲的话，对川普来讲是个严重的政治问题。
是好，这个大豆影响到接下来如果没处理好的，接下来川普的期中选举哦。那其实除了大豆问题之外，就是美国自己内部的经济，同样的也会影响到接下来整个川普接下来的选情。我们要来看到是美国的次贷风暴再现吗？这是一个问号。等一下我们会来揭开是不是真的是这样。因为大家还记得吗？上次我们聊到嘛，两家的次贷的这些次级的汽车的贷款机构，他们先后破产之后，是正式的揭开了3兆美元私人信贷的一个市场的黑洞。那摩根大通的执行长也在这个时候跳出来说呢，这个就是因为美国10年来的宽松这个贷款的方案。正式的反噬了市场，那么也看到了美国现在区域银行里面贷款的这些诈欺案爆发之后，整个银行股狂跌了6%，恐慌情绪甚至持续的在蔓延当中，这是来自于 CNN 的最新说法，甚至呢也影响到了整个欧洲的资产管理公司跟投资公司他们的股价，不管是在英国、在瑞士等等的国家的股价，我们也可以看到这些机构的股价都受到了影响。这是来自于欧洲央行理事的最新说法。他说，私募信贷加上市场规模超过1兆美元的风险，都正在快速的攀升当中。另一方面，我们也看到美国自己内部政府关门满4周了，就在此刻，10年期的美债殖利率再度的跌破4%。桥水创办人是这样警告的，他说，美国现在的债务局势已经非常严峻了。他想到了类似在2战前的一个状况，而确实现在债务达到 GDP 的比例已经高达了99%，现在预估呢，在2034年恐怕暴增到116%。如果成真，这个数字将会创下史上的新高数字。此刻美版的雷曼时刻是否重演？美国经济会不会陷入另外一波的金融海啸？上志哥怎么看？是的，现在其实美股创新高，已经高到难以想象，所以高风险。赚也高，风险也高，但是这次现在大家都公认最大的危机就美债，那是美国政府出问题啊，不是雷曼师傅出问题。但是我们知道雷曼兄弟当时的状况是，第一个有好多暴雷，雷曼兄弟暴雷；第二个，当时的美国政府不知道怎么处理，拖到那边暴雷的时候，一开始不知道怎么做，所以后来在暴雷最大的关键不是雷曼兄弟危机，是当时银行之间互不信任，大家互不结汇，甚至在各国央行之间大家都抓现金，不知道怎么回事。信任崩溃才是当时雷曼兄弟最大的关键的问题所在哦。所以我们现在回过来，现在的状况其实不太一样。我觉得现在这些什么刺激房贷都是推理性的危机，都可以处理。包括还有现在一个野蛮的、夸张的川普，他会颠倒乾坤，硬处理，你也拿他没辙。所以我认为，但并不是没有危机。我认为现在的危机可能是超过想象的，比如说。AI 如果攻破比特币 ，AI 攻破包括这些狗狗币，就加密货币市场如果被攻破，这个是会一个塌房崩塌，是在另外一个地方塌房，它就把结构性的东西全部都会一起崩破。所以现在不是这些我们过去经验值的都可以处理，而是类似像我刚刚举到这种危机一旦出现，那可是吓死人了。同样的问题，何老师怎么看呢？当然，这一次的次贷危机跟之前的那个次贷危机不一样的，之前次贷危机是房产就不动产这个造成的。那这一次是车贷，那车贷的问题是比较小了，因为这个车子第一个它流动性高，第二个它单价没有不动产高哈。那不过这也透露出一个就是说，美国这个用这样的一个这个关税战哈，这川普打这个关税战到底是伤到谁？你伤到的是你这个就是说去对你那个被你科高关税的这些国家，包括中国大陆，甚至于说日本、韩国这些国家吗？像汽车这个东西，现在事实上它面临的这个是汽车市场，它新车的价格在高涨，那但是这些价格高涨是谁推升的？那就是你之前的你这个对于这些汽车，包括零组件在内，你科的这个关税在里面，然后这些关税是不是都是出口国去吸收吗？从结果来看的话，显然不是嘛。那出口国它哪有可能吸收你这些关税？它当然是要转嫁给你进口的这些美国的这些商人。那美国商人他也不会白白的就把这些增加的这些成本给吞下去。那当然就是找我的消费者要。那问题是，就是说美国的一个经济，虽然华尔街的这个股票市场一直涨，对不对？这黄金一直涨。但是，一般的美国的这些市井小民，他不是靠这个过生活的，他这些在这个农业或者在制造业里面，对不对？去打拼的这些基层的这些美国工人，
基本上他的薪资并不会随着你的关税战，你打得虎虎生风，你把关税给拉高了，对不对？他们那些工人大概看到关税，如果我的薪资的增长可以像关税这么高的话，哈，那我就赚到了。问题是没有啊，你这些关税只转成它的物价而已，但是它这些物价基本上它没有办法用它增加的薪水去支付，对，所以这当然这个美国人买车没有像我们哈，这个就是说，其实我们台湾人不太喜欢这个在消费性的这些产品，实际上汽车不是一种耐久材啦，那它是属于消费性产品哈。我们一般买消费性产品，虽然有些人会车贷哈，但是很多人是用现金去买，或者即便贷款也不会说贷得很高哈。可是美国人基本上它是一个就是用信用去消费的一个国家，特别在汽车这个就是说相对单价比较高的这样的一个这种消费性产品，它会用贷款哈。那现在显然是这个车贷的这样的一个这个问题，基本上暴露的是整个美国的一个消费市场哈，它出现了这个一个系统性的这样的一个trouble 出来哈，所以就是说。美国这个问题要怎么解决？就解铃还在系铃人啊！你找丰田解决，或者你找马自达解决，对不对？或者是你找这个特斯拉去解决，它都没办法解决。最主要的还是谁叫你川普用关税，然后粗暴的去打乱了整个人家本来好好的这样的一个全球的一个汽车产业链里面、制造业产业链里面的这种供销的秩序。对不对？那他以为这个他可以在很短的这个时间内去倒转乾坤，把整个人家运转这个好好的这样的一个产销秩序给重构。这重构需要时间，可是问题是你这个关税所造成的这样的一个产销失序所带来的这样的一种影响是立即性的一个影响哈。这中间老百姓不会给你时间去忍受的。你说你们要稍微忍耐一下，给我时间我来解决哈。事实上，我们很多的这个经济学，以前我们念经济学的时候，我们常常讲的长期的经济问题。可是很多人事实上后面还有一句哈，就是说在长期来看的话，我们都死掉了。所以这个对这些消费者而言的话，他要你立即的去解决他眼前的这些在生活上面、在消费上面他没有办法去处理的问题。那川普有没有办法就拿出这个对策去满足他们哈？显然，川普现在这个等于是外交跟内政两头忙着这个焦头烂额，而且这两个问题它是搅在一起的哈。那我认为川普他自己这个上台之后，他在很短的时间，他开太多条战线了哈。那整个美国的一个这个政府哈，政府是一个系统啊。那系统的话，如果你在短时间你那么多的问题作为一个 input， 那你这个系统是不是有 crash 掉的这样的一个问题？那你川普应该好好的去反省。好，这场关税战打到现在，我们可以看到，确实现在通膨在美国已经越来越高涨。那包括美国民众啊，对于接下来的整个消费的前景，还有经济的前景，都是非常不看好的。所以呢，现在内部也产生了非常多的问题。现在刚刚我们提到的嘛，这个汽车的价格正在不断的暴涨当中，这是实际的数据哦。现在在通膨的压力下，美国的新车的均价突破了5万美元，尤其美国人最爱买的这个皮卡，更是飙破了6.5万。专家说，现在买车已经变成是，难道只有剩下有钱人能够买车了吗？那另外一方面，接下来的年底的购物旺季，不管是万圣或圣诞节，现在预估消费力恐怕暴跌10%以上，失业率8月份正是不断的攀升哦，达到了4.3%，数字创下4年新高。川普接下来怎么办？面对这个通膨问题，干哥怎么看？福特皮卡在美国的高速公路上面是到处跑啊，那个等于是国民车啊。现在一辆要多少钱？$65,000，200多万台币啊，吓死人！我们通常的认知就是说，美国汽车对，只要尤其是福特它不是双 B 它可以搞到200多万。在我们台湾一般人国民的这个价值认知之中，它不可能贵到这个地步。那这一次连福特皮卡很好用的一种卡车也兼一种很经济的交通工具，它竟然涨到$65,000一辆，代表什么？代表就是说，现在美国只有有钱人才买得起车了，因为专家说，这都是川普的关税政策推波助澜而造成的。而且我跟你讲现在反而是什么，你知道吗？现在反而车子涨价是因为有一些高端的客人的需求没有减少，但是呢，平民百姓却买不起车。就高端的客人越来越多，然后他们有更好的优惠的措施，所以促使他们买车。还有再加上这个9月底之前，
曾经有一波的电动车的优惠，是啊，电动车优惠造成更多高端客人去买了比较高级的电动车，所以说在美国的汽车市场现在平均一辆车要50080块美金，这可能我想介大使在美国那么久，应该他会比我们更了解说，一辆车要到5万块美金的话，那是什么样的局面？而且说句实在话，这个情况可能不会很快就降下来，因为它已经上去了，然后再加上呢，墨西哥跟加拿大2个国家，尤其墨西哥的那个汽车的那个加工是进口主要到美国的，那美国就要对这2个国家征收25%的关税，那这个关税到现在没有谈好，表示什么？表示不管是电动车或是高档车，甚至福特皮卡，它的价钱、它的价格还是一样降不下来。所以在这种情况底下，还有呢，你说我们刚才讲到失业率，对不对？对，失业率7月4.2%，全美失业率到了8月变成4.3%，是4年来的新高。大家看，只有0.1个百分点而已嘛，那是几十万人，好吗？所以美国的失业率在隐形之中，他们讲有个效应啊，叫什么？叫威利郎效应，就是2008年金融海啸的时候发生。威利郎效应就是他是一个卡通人物，但是呢，他都是往前冲，等到呢他脚底下已经没有地可以踩的时候，他自己都不知道，因为他冲太快，然后他自己往下一看，哎，我没有地方可以踩了，咻就掉下去了。美国的人民现在正在这种情况底下，推波助澜是谁？就是川普政府。把人民推向威利郎的效应，他不晓得他脚下已经没有实体可以踩了。当他要掉下去的时候，就会爆发像金融海啸那样的危机，而人民到现在还浑然不觉。好，谢谢干哥。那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地缘政治、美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脉动。